是钱。哥，我要发财呀！哥，你先拿250给我嘛，等下我还你个奇迹，你看到嘛？咋会有这种好事哦？你到底要啥子哦？还是我做不得哟？哥，我给你保证，我做的是正经的事情。你天天给我讲正能量，现在我一身正气，跟他开矿的一样。那你要干啥子嘛？我认识个好大哥，从哪里低价进哪个东西来卖，转手就能卖很多钱。那你今天啥子嘛？我喊你拿回来你就晓得的，我看到的是好东西。我给你保证，我绝不乱来。如果我乱来，我就不整你兄弟了。你看嘛，我又没人管的，都是你在支持我、鼓励我。我还经常你惹事，赔下洗钱，我不是想做点成绩出来噻。大姐，还是那句话，要走正道。我支持你，凶起！要得哥，那我先过去喽。哥，你看嘛，就这个东西，我老板哥哥说的都不是上周的，就战汉的，这次我发呀喽。啥子？这是上周战斗汉鬼了？啥子上周战斗汉哟？这个是国洞，从工地里挖出来的。那不行，这是有法律规定的，地下埋的文物属于国家所有，发现文物上交国家是我们的义务。但是哥，我钱都出啊，这个老板哥下午就要来拿。老板娘，我跟他说，相信他不可能不懂。但是钱，你干啥子了？这人托我事儿真小，说的你的嘞，哪嘞？我的你的，老子500块买的，你问他？我们跟他老板的，那老板拿个他的。听到没有，黄狗？凭啥子？这是我跟老板哥一起出钱买的，你找拉皮噻？拿着我东西不还，屁话啷个的？是不是想着收手？本身就我买的，我月亮城强强怕你啊！月亮城，我还要不是中招还把你啊上！哎，哥，我们不晓得是最后，我还给你。我不能还，凭啥子嘛？人家老板哥还花钱的，而且人家证明了不是从工地上挖出来的，老板哥呢还非常稳，那叫我赔，那就该去找个工人赔噻。强强不要说啊，一码归一码，我要么上交，要么还给大哥，等老板来一起报警，抓到老偷官，把我的钱拿回来就好啊。哦，不说啊。拿钱嘞！你啥子意思哦？东西都还你了，你还要钱？你把我的农场那个洞，你可不可以赔嘛？哪里给你整烂了嘛？我拿着就那样子的。我的东西我都不晓得，你自己看。哥是有个洞，但是不是我弄了的，多半都是老偷官弄了的。我不管你小，老人跑都跑啊！东西是你买的，你要负责拿钱的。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学都受罪祸，还怕你是一伙了？早弄到派出所去。哥，算了嘛，我这有50，赔你老洞够啊噻。要是不够，你明天在这个摊头那里找我。好嘛，我又不是不讲理的人，走。哥，你不要急手，等下老板哥来才晓得发生了啥事。强强，我感觉你说的那老板哥不得了。咋子可能嘛？人家老板哥自己出了钱的，哪说哪有的嘞？我刚刚才想起，我在报纸高就看到过类似的事情，上面都说是骗人的。哪里骗人的嘛？我老板哥绝对不来骗我，那肯定会来的。你不要说啊，哥。哎，哥，我感觉我老板不累啊，我肯定遭骗了，多对不起，我又打到啊。我晓得你这骗了，我只是让你试下血。快年底啊，这种骗人的东西更多，我们要更加小心和注意。以后有啥子事情都要老老实实和说，不要自作主张了。好的哥，这是我一定吸取教训。